你们看现在漠河都已经进入11月份了，这个冰现在还不能采。他们说搁以前的时候，这时候早就开始做那个啥了，做冰雪大世界了。你们知道吗？你们看新闻了没有？雪乡已经开始化雪了。有没有看新闻？来吉林请我吃饭，好嘞，行，都邀请我去吃饭呀，好嘞，感谢老板们，我到时候一定会去找你们的。当然我也知道那个双子老板在湖南，今年温度高，是的，好温馨哈。今天流量一般般，因为今天可能双12的事儿，没有关系啊，流量这个东西，对吧？你不能对，不能每天很保持一个高度，你要能就是保持心态。它低的时候有低的好处，高的时候有高的好处，没有事儿啊。因为后天有场雪，咱们把那一场雪再接住就可以了。今年东北这不冷吧？你看雪乡这么冷的地方，它居然都化雪了，我看到了。然后他们本地人都自嘲，说雪乡居然化雪了。因为搁以前这个时候早就开园了，今年都没有开园。不过总体还可以哈。我觉得我心态已经放很好了，因为流量这个东西吧，它来得快，走得也快，正常。每天有不同的那个主播来加入这个东西，然后各种各样的，然后你想到的、想不到的，他们都能想到，就没有办法，慢慢来吧，对吧？然后你看后天刚好有场雪，星期4、星期5有场雪，我可以到时候播久一点，好吧？到时候咱们涨粉丝。我现在还差200个人才能破25000，这2天涨粉却有点慢，这个季节早下雪了，对吧？好像今年温度不正常呀，热的时候很热，冷的时候也不是很冷。关注我好几天了，没看过我样子是吧？可以，你是想看看我吗？我在这里，你看到我吗 ？Hello， 这就是我。我脸比较圆哈，我长这个样子，不会看我就掉粉吧？啊，一看我就掉人，跟你说，我就不能看我。这就是我。上海还是短袖是吧？和我一样，和你一样。Hello， 你是哪里？山东的，我是山东枣庄的。我现在在东北，我是山东人，现在在东北。今天我好漂亮，我哪天都很漂亮。你也大圆脸，我也是圆脸，我脸也比较圆，从小就比较圆，属于那种娃娃脸。就是我以前瘦的时候，最瘦的时候90斤，然后脸也很圆。就是不知道为什么，随我妈脸就是圆的。吉林这边白天还零上12度，以前零下12度。今年这温度不正常哈。你看啊，你看这个，叫什么来着？哈尔滨的冰雪大世界往后都推时间了。搁去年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已经开始了吧，对吧？它现在已经开始推到12月份了，还是比较那个啥的。我只有1.6米，你身高比较高是吗？我只有1.6米，绝对不正常呀。都很热，你比我胖，我110斤，我110，对，110。你个子比我高是吗？我很羡慕个子高的女生，就你们怎么长的？我只有1.6米，我要能再高个5公分就可以了。5公分的话就能显示我的腿长了。现在这个个子把我的腿给我压制住了，1.7米呀。那你比我胖点是正常的，因为你个子高。一下班就来找我了，晚上好，笑笑。今天夏天被热疯了，我也是。你们有没有在零下40度的时候骑过摩托车，还要穿骑行服，还要戴头盔？我们2个人在这个热天骑了3个月吧。我跟你说，我们俩学聪明了，一到中午的时候，就是我们俩不是早上直播嘛，早上直完播，然后中午下播以后，我们俩会找个华莱士。它华莱士里面有那个29.9块的套餐，我们会去里面点一个套餐，然后在里面会休息。我们在里面休息到3点，然后再骑车，因为它12点到2点钟是最热的时候，所以我们2个人都会去那个华莱士去避暑。但是你又不能空手进去，对吧？总要买点东西，然后我们就订那个最便宜的套餐，然后吃慢一点。被你说想去漠河避暑了是吧？你们可以来避暑，明年可以。我跟你说，漠河的夏天很凉快，因为本地人说的嘛，他们这边夏天只有20天需要开空调，其他时间需要盖被子。漠河现在也不冷，小蜜蜂，但是今天晚上有点降温了，现在这个时间就已经零下20度了，可能今天晚上能达到零下30度。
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能降温，现在也不是很冷。我们的摩托车是踏板，350的踏板，冬天冷了，冬天了也不冷，还穿短袖秋衣呢，那还是不是很冷。你裤子都是9分裤，抓紧播，争取把小号粉丝也破10万。好嘞，我努力。咱们再播3分钟我就下播了，好不好？咱们播到11点半，然后明天早上给你们直播堆雪人吧。你们这已经说好几天了，一直都没有堆，明天说啥都要把雪人堆上，然后让大哥把雪墙给弄上，然后把对面的草给它清干净。到现在那个草也没有清干净，好吧？然后咱们再播3分钟，多播会儿。今天多播会儿，明天又起不来了。你看我上一次播完以后9点多才醒的。长白山这几天天气原因去不了，雪乡没雪，只能去漠河了。对呀，漠河的雪可大了，然后过2天还有雪呢。踏板车这么一大堆东西带不来，这些东西都是快递发过来的。你像这个炉子，你像这个帐篷，这些东西全部都是物流发过来的。我们是到这儿以后，厂家给我们现发的，然后物流发过来，等我过完年走的时候，给物流发回家再把它发回家。最多进伏天热是吧？他们这边很凉快的，我觉得也是。才回来，你早回来会呗？那是本宫吗？什么意思？你夜班多播会儿，你们真的太过分了！你夜班你还看手机呀？那个晨曦呀，你这个点儿你是在那个啥偷懒吗？根河对，根河是属于内蒙古，然后漠河属于黑龙江，这是2个省份。东北出了伏天就冷了。你知道这是多么小众的词语吗？我们那就入伏，你知道热多热吗？你们这出伏天就开始冷了，太小众了。这个赛道，别的省份玩不了。你的工作看手机不耽误啊？你是客服吗？看手机？你是夜班看手机？客服吗？咱们点点赞好不好？咱们今天播到11点半行不行？后天下雪的时候我给你们多播会儿好不好？因为它显示星期4、星期5有雪哦。织布也有夜班是吗？漠河离宜春远不远？有个多少？离宜春可远了。离宜春可远喽。根河流量太猛了是吗？都很那个啥，都还好。流量不分地方。对，流量这个东西不分地方，它看个人。就比如说这个博主大家很喜欢，你可能流量会高一点。即便是你不在根河，你在别的地方，在云南，在西藏，在任何一个地方，你只要你播，对吧？他喜欢你，流量一样很高。它跟那个地方没关系。对，能去俄罗斯吗？我们俩去不了，现在要去的话得是那个啥，直播根河一个新直播间第4天，直播间人数过千，新直播间很正常吧？在这个地方。新号它有扶持呀，西藏741呀。如果说你现在有新号，你现在开播的话，你也有扶持，抖音会给你那个流量的，叫什么那个人气挑战，他会给你送你1个月，然后你也会有的。11点半了，我就下播啦，咱们明天早上见好不好？明天早上见啊，拜拜，晚安。游客可以去，不，小蜜蜂，你说那个地方是那个啥？小蜜蜂啊，你说那个地方是属于黑河。去俄罗斯的地方那叫黑河，不是漠河哈，不在这个地方。明天早上你们再来跟你们聊好不好？我就下播了，拜拜，晚安。感谢各位的观看，也感谢你们送的礼物，谢谢大家破费了，我就下播喽。